截至去年底，全国通用机场449个，是2015年的7.4倍。地方政府与民航空管单位共建成28个飞行服务站，联网服务26个省份，航油服务基本实现通用机场全覆盖。2128架传统通用航空器搭载北斗终端，机队占比超过70%。